人生里，许多时候真正让人感到疲惫与挫败的，并不是我们不够努力，而是目标看起来太过遥远。当一个目标被放在心中，它往往像一座高得看不见山顶的山，站在山脚下的人只看到陡峭、距离与未知。于是，还没开始走，心就先累了；还没尝试，内心就已经替自己宣判了失败。这种感受其实很正常，因为人天生就容易被整体的重量压垮，却常常低估一小步的力量。我们总以为成功一定要一次到位，改变必须彻底而剧烈，却忘了所有真正走得长远的人，靠的从来不是冲刺，而是愿意不断往前的小步伐。将大目标分解成小步骤，是一种温柔却极为坚定的生活态度。它不是逃避困难，也不是降低期待，而是理解自己是一个会疲倦、会害怕、需要喘息的人。当你把我要完成一件很了不起的事拆解成我今天能做的这一小件时，世界忽然就没那么可怕了。请记得，前进的速度从来不是衡量价值的唯一标准。有些日子你会走得很快，有些日子只能挪动一点点，甚至有些时候你需要停下来好好休息。这都不代表你退步了。真正的退步是因为害怕而永远不再启程，而不是因为累了暂时坐在路边。当你回头看时，会惊讶地发现，那些当初看似不起眼的小步骤，竟然已经带你走了这么远。你或许还没站在终点，但你已经不在原地。你已经成为一个愿意为自己负责、为目标行动的人。请相信，将大目标分解成小步骤，不是胆怯，而是成熟。一步一步实现它，也不是平凡，而是极其勇敢。你不必急着成为理想中的自己，只要每天都比昨天多向前一点点，就已经值得被肯定。慢慢来，温柔地走，你正在抵达的路上。